我们对郭艾伦就是这样，他都不是奔放了，他都是豪放，在平时里大大咧咧的，就是显得很无脑的一些举止。但是他对待篮球本身是非常非常刻苦，极端刻苦。嗯，包括他这个到球场以后的专注程度，那个拼劲狠劲那个感染力确实非常非常棒。这种确实是很酷的，